本期拆一台黄龙600，来，一起看看车主3000块钱买的，当然他也是抱着捡漏的心理。拆开里面是很干净，这个车呢说是13000公里，看这样子公里数是对得上的。看到这里你是不是感觉我操，车主赚了？别急，豪西在后头。赛600也是这款发动机啊，所以赛600、G600的车主啊，你们看这个发动机跟看你们的是一模一样的，没区别。好，准备看戏啊。先来看看这个活塞碎了，这个老六，你咋就那么顶不住呢？好了，再看看这个驱轴箱，沙包那么大的洞洞，见过没？再看下这个气门、排气门，完蛋2个，拆这玩意要小心，曾经喷了我一脸。前一段时间啊，大家是不是看到很多赛600爆驱轴箱的，就跟这个一样？看看这个机油底壳，大杂烩啊，这是啊，连杆、活塞、瓦片都有，都成了碎片了，精彩吧？精彩，麻烦给点个赞，留个关注呗。这机器外观确实不错，看见没？想捡漏不是那么好捡的。3000块钱，别说一个车，哪怕是一台这样成色的，里面没问题的发动机，3000块钱都抢着要，对吧？咱继续往下拆，车主还念着这个曲轴呢，要看看曲轴怎么样。再给大家看一个比较关心的啊，这个机油泵的小链条，13000公里已经开始蹭着机体了，看见没？我有个疑问，这厂家为啥不给它装一个导向板呢？你看春风600、650都有，本田的也有。来看一下车主最关心的曲轴，完蛋了，被砸了那么大一坑，摩托配瓦都配不出来。哎，大家来看一下这个螺丝上面的标记，你们看这个螺丝是不是松了？一般厂家在打好扭矩以后就会画上这个标记，你们看这个标记是对起来的吧？难道是螺丝没拧紧？被那里那么大一场不应该啊！再对比一下旁边这个，你们看这个标记也都对得上，是吧？是齐的。再对比一下这边，你看这边也是对得起来的，这边是不是像这种连杆断裂捣碎机体的，要么就是这个连杆螺丝松了，要么就是冷车轰油门的，要么就是机油太劣质了。来看看这个可怜的机体，哎，再看看这个活塞，你怎么还好意思待在里面呢？所以这个机器这3种情况，大家猜一下是哪个？我个人感觉吧，这个钱江贝纳利那么大厂家不至于吧？所以说我是怀疑上一任车主冷车狂轰油门的啊。看下这个活塞还都没问题，属于正常使用痕迹范围内。哎呀，这个活塞真是个老六啊，大瓦也挺好。这个机器啊，卖拆车件有可能会回本，这是把钢套都打裂了。拆车的钢头应该1500以上吧，就这成色的。你再包括离合啊、档齿啊这些，我感觉车主这个发动机能回本，车架部分等于是全赚了。你们认为呢？本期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。听说这玩意质保5年，本期就拆一台钱江的红125发动机。质保5年或者5万公里，首先啊，敢做这种超长质保的这个态度还是值得认可的，是不是？前驱动盘上没找到工厂标志啊，拆掉后驱动盘 QG 开头的，果然还是钱江实力强，前后驱动盘也自己做，这自给自足的能力也确实牛。这皮带不是钱江自己生产的，是美国的盖茨皮带。再来看一下这个普利珠，因为我这搬电搬的拖拖拉拉的，小秤没带来，这个克数是不知道了。普利珠是高分子材料，这5年质保既然有人开头了，我估计后面也会有厂家跟上。像这种哪怕你不卷价格卷服务，作为消费者也是很愿意支持的。往后售后保障服务的力度也会影响消费者的购买倾向，你们说是不是？钱江开了头，请问一下有没有别的厂家跟呢？反正我们消费者是举双手支持。这个红125价格也不高，7999，官方给的油耗数据是1.7升百公里。有没有红125车主出来反馈一下？看看它的钢头，单凸轮2气门，摇臂呢是滚子摇臂，滚子摇臂就是低摩擦，声音小。它的凸轮轴轴承用的是8环的 P6 级轴承。看一下它的中钢是带钢套的。再看一下它的活塞，这个活塞也很轻，做了一个轻量化的处理。活塞呢是山东的镇挺活塞，活塞裙部有石墨的耐磨涂层，活塞环是锂盐的活塞环。我要吐槽一下啊，这个马达是真难拆，对于修理工来讲很是不友好，在这种状态你是拿不下来的。拍正面给大家看看啊，这边的箱体总是挡住它，你任何角度你都拿不出来。好在的马达也不算消耗品，对于车主来讲可能没啥感觉，反正要是修理工高低得吐槽他2句。先不管马达了，咱们继续拆，到时候把过桥齿给拆掉，看看马达好不好拿。其实拆到这里大家也看出来了，这款机器是逆向研发的铃木 U2L5 发动机，但是更低的价格，更长的质保，我认为还是有吸引力的。它最大功率6.9千瓦，最大扭矩是10牛米。好了，把这个过桥齿拆掉，这马达就是很容易拿下来了。所以要是万一换马达，过桥齿是必拆的。现在拆的是它的超越离合器，因为它不像红150是脉冲启动，
它是马达启动，必然就是会有这个超越离合器。大家看过以前钱江的拆机作品都知道啊，钱江是曲轴他也自己能做，连杆自己也能做，所以呢这个曲轴也不例外，也是钱江自己做的。然后曲轴轴承用的是长江的轴承，这次不是八环了。合资的铃木比较喜欢用长江轴承，这个曲轴真的没有意外，还真是钱江自己做的。所以零配件公用这一块，钱江基本上不太受限于别人。看一下左侧这个曲轴轴承，这个轴承六用的很大，因为这么一侧负载比较大，因为它要带动这个驱动盘。这个轴承由于带字那一面装里面去了，所以看不出它是哪个品牌的。不过大概率是长江的轴承，这么大一个承受的负荷，它也会大一些。看一下它的齿龟链是2×3的齿龟链整合的，没错，就是本田的佛刹350的同款齿龟链，材质一样，规格一样。在齿龟链这方面，这不就有底气了吗？以后上街红125的车主，你们看到佛刹350车主就可以去挑衅了啊！来吧，哥们儿，咱们齿龟链同款。开个玩笑啊，毕竟佛刹350也没断齿龟链是吧？拆开它的变速箱，变速箱里主要看一下轴承了。这一边是长江的轴承，这地方要装后轮的，那还得把长江给拉出来钉的。然后这边呢都是8环的，这些位置重要性比较低一些。拆掉齿轮，再看看这一边。装后驱动盘呢，这个轴承用的是我们台湾省的 TPI 轴承，这个轴承肯定比8环要好，而且还好不少。这么重要的位置用 TPI 的没错。好了，现在就拆完了。另外提醒大家一句啊，要享受这5年质保的话，一定要去专卖店去保养，没有保养记录的话，这事就很难说。反正这踏板保养也没多少钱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，喜欢的给咱点个赞啊。本期拆一台红250发动机，全网都在好奇这红250发动机是怎么来的。今天来个大揭秘，它的传动系统呢是重庆长兴的，这里有长兴的标志，看到这里是不是想起了贝纳利银刃250？好，这里很像是吧？再看一下它的皮带，皮带用的是日本3之星的，这个应该是在苏州产的，因为苏州有3之星的工厂，这边也有长兴的标，就是重庆长兴离合的长兴。看一下它的普利珠。看见普利珠啊，总想称重量。来看一下它的重量，11.15克。以后谁想改装的，这数据不就来了吗？整个传动箱盖啊，看起来就是银刃250的味道，但这钢头跟银刃250就完全不一样了。银刃呢是69钢径，这个发动机是70钢径，钢头部分能看出来是重新开发设计的。所以拆到这里，大家应该就能知道了，这个整个箱体的部分是照着银刃250来的。然后这个钢头呢改成了一个单凸轮4气门的结构，用的是滚子摇臂，滚子摇臂就是低摩擦，然后声音小。凸轮轴的轴承呢用的是8环的。再看一下中钢，它的钢套呢是铸铁钢套。再来看一下活塞，活塞这样看，顶部是做了微弧氧化工艺处理，裙部是2硫化钼涂层，这工艺一看就是正挺产的，果然就是有正挺的标。活塞环呢品牌是日本理研的，产地是我们厦门的。拆掉它的水泵，之前网传很多红250漏油的，就是这个东西搞的鬼。后来厂家都是给更换这个水泵的，然后解决了问题。这个水泵啊，你看跟那个银刃250是一模一样的，水泵的叶轮是铝的，后面这个水泵漏油的问题就解决了。售后这块钱江还是能跟得上的。拆到这里，大家是不是看越来越像银刃？当然这话应该对同行们说，车主可能了解的不多，所以这个机器到底怎么来的，现在大家都看明白了吧？跟光阳发动机没关系啊。这地方是它的机油泵，齿轮是尼龙的，这个尼龙齿轮是用来驱动水泵的，这构造完全就是银刃250啊。水泵在这里吧，然后驱动的就是它。分开曲轴箱，来看一下它的曲轴轴承，你们就说意不意外吧？居然用上了进口的恩斯凯的轴承，我还以为用8环呢。这个是它的转子过滤器，吐槽下这地方焊接有点丑，虽然不影响使用，但是看着也别扭啊。不过放心，你们看不到啊，因为拆散了才能看到。曲轴看样子又是钱江自己做的了，钱江的曲轴啊连杆都能自己生产，这个制造能力是毋庸置疑的。这地方也有钱江自己的标，石龟链是日本 DID 的，原本我以为就这价格给你用国产链条。拆一下它的传动箱，传动箱里也没啥好看的，主要看看轴承吧。哦，对了，都看到这了，喜欢的老铁给咱点个赞啊！传动箱里面都是8环的轴承，这几年啊，8环的轴承在国产车还有本田的合资车里面随处可见。再看看这边的轴承也都是8环的，
这个滚轮轴承用的是 WGOS 啊，这个品牌我没见过。哦，对了，再看一下另一侧的曲轴轴承，因为曲轴轴承有俩嘛，这边用的也是 N4K 的，但是这个产地是我们国内产的 N4K， 看 China。好了，这就拆完了。总结一下，活塞用的挺好，滚子摇臂也不错。令人没想到的是，曲轴轴承和石龟链能用进口的，本来以为这个车这个价格不会给这些的。好了，揭秘完毕，感谢大家观看。